2019年法国世界杯马上就要开幕，在当下中国足球的大环境下，女足姑娘们无疑成为了我们中国球迷的精神食粮。在中国男足长期无法参加世界杯的背景下，女足承载了球迷们的希望，也承载了足球人的梦想。本次杯赛，中国与德国、西班牙、南非分到了一个小组，其中德国是本组实力最强的，也是种子球队，而中国女足的首场比赛便是面对老对手德国队。在历届大赛上，中国面对德国还未尝胜绩，对战三次全部落败，德国可谓是中国女足名副其实的苦主。其中在2004年的奥运会小组赛上，中国女足0-8惨败于德国脚下，创造了近年来中国女足的最大惨案，这场比赛让中国球迷刻骨铭心。其余两次分别是1995年的世界杯半决赛和2016年的奥运会四分之一决赛，比分均为0-1。虽然中国女足曾也是世界足坛的强队，而且还在1999年的美国世界杯上取得过亚军的好成绩，但与德国相比还是逊色不少。德国女足是世界足坛名副其实的顶级豪强，无论是奥运会还是世界杯，他们都是战绩辉煌，一次奥运会冠军，两次世界杯冠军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尽管德国非常强大，而且有着辉煌的战绩，但是近年来德国女足的整体实力并没有太大的进步，反而还出现了滑坡的迹象。2015年的世界杯上，德国女足不仅小组赛磕磕绊绊，三四名比赛中更是被年轻的英格兰击败。2017年的欧锦赛上，德国更是连四强都没有进入，这可是他们26年来的首次。